在暗11點外，佇咧台中的西屯是有一隻烏車凶衝去弄路邊的車，家己並且導火，這火佫去燒着邊仔4隻車。駕駛倒出來講，伊是2蕊目睭的度數有差，袂記咧掛目鏡才會出車禍。那另外一件是佇咧中華園林昨7點，一隻錄影車凶燒起來，去燒着邊仔徛家，懷疑是電池引起的。監視器翕到佇咧即個路口，對正邊一台烏色的箱仔車駛過來，佢弄到路邊的轎車，家己也變過去，死臉向天。不要動了，不要動。附近的徛家趕緊出來剎車，箱仔車的駕駛也趕緊走出來。不過，這台車的底盤已經罄煙導火，想要拍火也袂好啊。先幫他看能不能滅掉。沒辦法。就在2樓就聽到很大一聲，出來一看翻車了。代志發生佇咧14案11點外，警消接到報案，台中西屯區上城路加智慧街路口。有箱仔車家己去弄到導火，也個弄到邊仔的4台汽機車。警方現場甲駕駛做酒測，酒測值是0。伊甲警方講，是因為伊2蕊目睭度數差真濟，袂記掛目鏡才會弄到。不，我不會看，不會看，就是晃神之類的。對，就可能也因為我左眼2眼視差超過400多度，我一邊遠視一邊近視。駕駛經酒測未飲酒。詳細的肇事原因，交鑑定單位調查。在中華園林14案7點半左右，也發生火警的意外，一棟40樓建築物外口的車房導火，內面一台箱仔車規台導火，要爆炸聲。中華縣消防局出動大批警消人員來現場拍火，好佳在無人員傷亡。厝主講，伊這台箱仔車買4年啊。一開始是先看到車罄煙，伊佇咧懷疑講，敢是車內電池出問題。伊個是輔助電池那個冷氣啊，駐車冷氣。所以那就只剩露營車的對。露營車啦，已經差異了啦。火隨著被拍花，不過導火原因甲損失，火調人員也閣佇咧查。記者綜合報道。